现代人有饮食习惯不良、生活作息不规律的通病，容易导致肠胃道不适症状。所以许多人每天会来一包益生菌，希望保持肠道健康。营养师指出，光是益生菌是不够的，还得从饮食搭配与生活习惯下手，才能达到最佳保健效果。联安预防医学机构联心诊所营养师罗继仪归纳出三个吃益生菌最佳效果重点。第一，空腹吃。因为益生菌如果没有好的包埋技术，饭后吃容易被胃酸分解，降低活性，所以建议空腹吃益生菌。第二，不可搭配药物、刺激性食物服用，像是咖啡、茶等，会抑制益生菌的生长，建议中间间隔1到2小时。第三，水温不要超过40度，益生菌不耐高温，会使活性下降。而如果能搭配下列6项饮食原则，则可让服用益生菌有加成的效果。一、均衡饮食，多摄取膳食纤维。膳食纤维食品都含有大量益生值，像是黑豆、木耳、杂粮、高纤食物，都有助肠道菌丛的生长调节。二、减少精制糖、加工食品与刺激性食品，这些都会促使肠道中坏菌大量繁殖，抑制益生菌生长。三、选择富含益生菌的发酵食物，例如无糖优酪乳、泡菜、味噌、康普茶、天贝等。四、补充足够水分，可以帮助身体毒素排出体外，也有助保持肠道黏膜的湿润，利于肠道内益生菌的生长与繁殖。五、避免过度使用抗生素与药物，抗生素会将肠道中好菌坏菌一起消灭，所以服用抗生素后最好持续一段时间补充益生菌。六、定时定量补充益生菌，益生菌需要长时间持续补充才能达到健康目的，但也不是越多越好，过量反而会造成肠胃不适，建议每天补充菌量不要超过300亿。罗继仪提醒，除了上述的饮食原则，也要养成好的生活习惯，例如规律生活作息、减少压力、增加体能活动、避免过度抽烟喝酒。每个人肠道情况不同，除了补充保健品，定期健康检查也很重要。人间福报陈林芳台北报道。